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欧战法频道。那从昨天开始，我们看到比特币出现了一定的回调。那这里的回踩呢，原因是上方在4小时级别上，我们看到3条均线构成了一组压力位。这组压力位呢，在67500美金到66500美金之间，分别是1440均线、1690均线和200日均线啊，在4小时级别上构成的3条压力位。同时呢，根据我们 K 线西欧战法的一个三角形的一个理论，我们看到这里也形成了一个向上的反弹的这个收敛三角形。那么在近焦点的这个区域上，就是我们 K 线西欧战法提出的容易发生变盘的区域。所以呢，在67500美金附近遇阻于200日均线啊，4小时级别200日均线开始出现回踩。但是这里的回踩呢，大概率是在4小时级别上形成4小时级别的下跌洗油。目前为止，我们看到4小时级别上有标志性的下跌阴线、悟空阴线、八戒阴线组，那么下方可能会发动沙僧阴线和唐僧阴线，最终呢完成本轮4小时级别的下跌洗油的一个过程。那么这个位置为什么出现下跌呢？原因是我们看到前面行情当中，从73000美金到59600美金这样的一个快速下杀，形成了一个巨大的筹码缺口。那么在减产之后的行情当中，我们预测了本轮行情在收敛三角形下跌过程当中形成收敛三角形之后，容易发生反弹。这个反弹区域我已经画了出来，就是在近焦点去发动反弹。反弹过程当中，同样形成收敛三角形之后，对下跌形成的筹码缺口进行了第一轮次的回补。但是呢，类似我们的伤口啊，如果我们大腿或者胳膊上啊有一道刀划过去的伤口，那一定会流血，一定会特别疼。那么第一步呢，我们肯定是用手来去捂住这个伤口。这个伤口呢，立刻就会止血，但是还疼不疼呢？还会疼，还会渗血。那么第一轮的反弹过程，类似于我们用手去堵住这个伤口的过程啊，但是我们还会觉得疼，还要流血。所以呢，在反弹至4小时级别200日均线这个位置之后，开动了第二次的下跌。那么第二次下跌完成之后我们要紧急的去医院去进行包扎处理这个伤口。那么这个伤口进一步会愈合。但是呢，还要隐隐作痛那这样的一个过程呢，就在盘面当中形成了下杀伤口震荡补住这个伤口，然后反复这个过程大概有一个周期之后，我们就会在结构上看到一个回补构成的收敛三角形。那这种收敛三角形呢，我们在前面行情当中经常会看到比如说2月初的行情当中，我们就看到了上涨的一个阶段之后开始下跌。那这里的下跌呢，也是在小时线级别上形成下跌洗油之后，反复围绕下跌形成的缺口进行回补，震荡回补之后呢，形成横盘的收敛三角形，然后在横盘收敛三角形的近焦点的这个区域上发动反弹上攻动作，最终呢，我们看到了73777美金的本轮行情的高点。那这轮行情同样类似的情况正在这里发生。下跌形成筹码缺口，正在发生反弹，反弹之后再次下跌，这个过程持续一段时间之后将会形成横盘震荡的收敛三角形，然后寻找机会发动突破。但是呢，在更大的时间周期和维度上，我们认为比特币仍然处在周线级别上涨吸油的悟空阳线的这个位置。那这根悟空阳线在周线级别上的表现形式是24年3月初的，那这根是悟空阳线。悟空阳线走出来之后，连续7周做干扰性 K 线，干扰了我们对多头趋势的判断，甚至有人怀疑减产行情是对自己资产的减半行为。但是呢，我们认为减产后的牛市才是真正的牛市。所以呢，我们认为本轮行情在第4轮周线级别上涨吸油的悟空阳线走出来之后，上方容易走八戒阳线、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同时呢，在这轮行情当中，我们看到通过这个云图监测到最近2天出现了大部分的山寨币都在走一个调整路线这也是跟着比特币走的一个动作。但是呢，平台币的这方面，我们昨天就给出了提示，认为币安币在本轮行情当中非常强势，特别是币安币同比特币的这个交易对已经有了一个突破的苗头那在这里面，我们在今天终于看到了 BNB 在形成完它和比特币的这个交易对BNB 和比特币的这个交易对在形成完一个收敛三角形之后，近焦点附近发动了突破，并且成功突破了 0.009 的这个关键的阻力位。注意看这个阻力位呢，运行时间长达3年21年至今3年有余。那么这个阻力区间在今天得以突破之后，意味着 BNB 目前已经领涨于比特币BNB 相对于比特币是一个领涨状态。那同时呢，我们回到 BNB 和 USDT 的架构上来，可以看到目前 BNB 在600美金附近形成了一个箱体结构。那么这个箱体结构在上方
出现了一个信号4次的等位置波峰在$600附近出现。那这个信号呢，我在这2天的行情分析当中多次提示，箱体结构一旦出现4次的等位置波峰，将符合了江恩的4次等位置波峰法则，容易走出新高。那同时呢，在今天下午大概17点左右，币安发布一个新的消息，将上币一个新币挖矿BB这个币呢叫 BB， 通过质押 BTC 然后挖取 BB。那么这个消息呢是一个上新的一个新币种上线 Binance 平台，但是这些新币种在今年当中，在牛市行情当中，我们看到很多新币种上线 Binance 平台。那这些新币种或者次新币种有一个特征，就是都有次新币种和 BNB 的交易对。那么如果次新币种发动上攻动作，将引来大量资金进入 Binance 平台。那么这些次新币种一旦出现回踩动作，那么通过 BNB 和次新币种的这个交易对很多资金将会重新回流到 BNB 上来。那么这将为 BNB 的生态提供大量的资金流动性和资金来源所以呢，本轮行情对于 BNB 来说，它正在启动的是将要启动的是周线级别上的第3轮次的上涨西游。那么一旦启动周线级别第3轮上涨西游的话，我认为 BNB 很快将会突破1000美金。那今天在 Binance 平台上的上涨币种相对来说比较少，我们看到最大的一个上涨币种是 NULS 但是排名第4、第5名的币种是 HIGH。那么 HIGH 这个币种呢，我们在大概4月中旬4月初的行情当中就给出了会员群朋友给了出来。那这个币种为什么值得让我们关注呢？因为我们当时通过这个云图AI 库的云图发现 HIGH 这里的 HIGH 看这里HIGH 在多个板块中出现，在多个板块中出现意味着它在多个板块当中占有一席之地当时涨幅也比较大，所以呢，我提示会员群朋友，如果一旦出现下跌回踩就要布局这个 HIGH。那么目前为止 HIGH 在周线级别上已经完成它本轮次的周线级别的上涨西游我们敲到这个现货上来，然后把时间级别调到日线级别，可以看到目前在下跌完成之后做了一轮对称性的上涨，可以看到下跌它是一轮日线级别的下跌西游，日线级别下跌西游完成之后做了2轮日线级别反弹西游，做了一个对称性的下跌和上涨相互对称。那么这个位置就不建议进场了，因为这个位置呢容易出现平均式的下跌。我们可以看到前面行情当中走完一轮下跌之后呢，发动上涨，上涨之后做平行式的下跌，然后做与上涨平行式的反弹这里的反弹与上涨是相互平行的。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在行情当中非常容易出现这种平行式的对称式的上涨和下跌的结构上涨和下跌的结构一旦出现的话就是我们应该注意到的一个位置。所以呢，如果 HIGH 再次出现一轮回踩的话，才是我们重新应该布局的机会。那么这个位置呢，也非常接近于前高，属于一个压力位。那 HIGH 到底还有没有机会呢？还有没有未来出现再次新高的机会呢？我认为是有的因为今天相对于比特币来说走势比较强，同时呢，这轮行情我们也可以看到它的调整日期是从22年调整至今。虽然呢在23年有一个高点，但是我们认为这个高点它的走势过于快速，这个快速的波峰应该忽略不计。如果忽略不计这里的一个波峰的话，那下方的横盘整理才是它本轮行情真正的一个整理时长。那么长达2年的横盘整理之后，我认为它会出现一个什么呢？横有多长，纵有多高的一个可能性。因此呢，在周线级别上涨西游完成之后，我认为 HIGH 如果出现回踩的话，可能会让我们进入到 HIGH 第2轮次周线级别上涨西游的一个过程当中。可以看到上周行情开盘价是$44，这是上线 Binance 平台之后的一个最高价格。当然了，它之前在别的平台也上过，所以呢，本轮行情我认为 HIGH 有可能出现10倍以上的涨幅，这是基于它已经调整了2年，横有多长，就有纵有多高的可能性给出的一个10倍预期。那么好，由于时间的关系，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同时呢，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我的频道，对我 K 线西游战法感兴趣的话，也可以购买我这本书或者加入我的会员群。感谢大家，再见。